好，目前这个史上21年最强的台风哦，已经慢慢的远离，应该是慢慢远离台湾哦。那么这个刚才实际谈到，不但刮走一个这个灯塔，而且还创造屏东120年来最大的这个瞬疾风哦。那刚才教授有谈到这种所谓的急速风哦，它最恐怖的地方事情，它会带起滔天大浪，而大浪的力道呢会更强。等会我们会有个画面哦，就是救护车呢在反对的途中哦，就被大浪给这个拍打。等我们会有这个画面哦，真的是超级惊悚哦。但石起哦，你刚才有谈到一件事情说，这个日本拍下来到底拍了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日本的气象卫星拍的这一颗地球，我们看到漂亮的地球当中，这个东西是不是极为显眼？它就是莫兰蒂，它就是这一次的这一个台风，这就是台湾的位置。你看它超清楚的，眼睛、身体这么大坑，它后面还带着他的弟弟，他弟弟叫做马勒卡。马勒卡如果他再继续长大的话，中秋节我们可以看到他。好，那所以你看，地球上面的这一个这么的清楚。难怪美国 CNN 的这个电视新闻网说，它是地表上最强之台风，它是这样子形容这一颗。天哪，我听得毛骨悚然，而且还带了一堆兄弟后面在排队。对，他还带着一颗，然后第三颗比较结构松散，但是不知道它接下来的发展会怎样。但是他自己本身就超身强体壮的，可是后面还有一群，还有这个恐怖哎，这后面还有一堆哎，而且还带了一堆东南气流哎，还有下面这个不知道接下来会怎么样子的发展，这要听老师来解释。老师，这看起来真的是一串说珍珠，我觉得这个对珍珠太贬义了，它真的拉帮结社哎，一个一个排队要过来哎，那以后我看我们9月、10月就是台风天了，怎么会那么特别？这种事情以前常发生吗？其实过去也发生过，因为台风的生成它有一定的条件，是。那如果这个地方条件刚好都很适合，那你走了一个，这个地方又会生一个，它原本就有这样的可能的机制。那以今年里面来讲，那你可能我们在谈到说，那海洋上面的不管是你的声音反声音，那实际上声音反声音一件事情很重要，就是它把温暖的海水都集中在某一些少数的区域。那既然你在少数的这个区域里面呢，那它是一个台风生成的有利的一个条件。如果你在这一种风场上面能够配合的话，那它当然就是一个一个一直上。所以这真的排队等车啊，等上车。可是我比较担心的事情是，如果它同时间产生2个台风怎么办呢？明玉哦，这是之前发生的一个状况哦。那一次我还印象很深刻，是超级恐怖的3个台风产生所谓的藤原效应。都这个太平洋，我们在台湾的这个地方3个台风而且这个好像每隔几年就出现一次，这一次差点也形成了。就有的人会把说这叫做藤原效应，或叫做双台效应嘛，哈。那刚刚这个17或老师都有讲说，这次的这个莫兰蒂台风后面就有拉帮结社，比如说有雷伊啦，还有第16号的马勒卡。可是刚老师有说，这个雷伊目前就是已经登陆了，所以威力消减。那看起来现在只剩下莫兰蒂跟马勒卡有可能成为这个藤原效应，但是有没有可能还是待会来请老师讲一下啦哈。那大家常常听到说藤原效应。藤原效应，那究竟什么是藤原效应呢？就是说，其实是两个质量啊，或者是那个2个质量或是涡度，它就比较相近的这种热带气旋呐，热带气旋，它就是当初你比较靠近的时候，它靠近是多少？靠近多少呢？至少大概1200公里到1000公里，甚至到靠近到800公里的时候，它就会产生所谓的双台效应那双台效应会怎么样呢？就是说2个这个热带气旋靠近的时候，它就会在这种相连的轴线上面以反时钟的方向开始旋转。那大家听起来好像不飒飒哈，我讲了一个比较简单的道理，就是说实在的，就2个大小台风就2个开始跳华尔兹了啦。就2个开始跳华尔兹，但是互相形成吗？对，反时钟方向就开始跳华尔兹，就这样子开始旋转，这样子哈。是好，那它会产生什么样子的情况呢？通常有2种情况，第一个就是大台风吃小台风，就把2个台风就吃掉了，对，那就变成一个更大的台风，就变成一个更大的台风，对，这是一个状况。我以为大吃小就少一个，没想到是更大。对，它就会变成更大的台风，但是登陆之后会变成什么样子，就后续效果是不知道的。那第2个有可能就是说，它2个就是两个变藤原效应之后，变成小的台风走得快。
大的台风走得慢，对，然后就是看看谁会先到台湾，谁会影响嘛。是，对，那就是说，至于说这两个，刚刚我们讲到了莫兰蒂或马勒卡有没有可能形成藤原效应，这个还是要请教老师了。所以老师，我们现在又想到一件事情，你说一个一个来就算了，如果真的两个互相这边结盟，然后互相越来越形成，一直撸来撸，然后接着突然之间大吃小，然后。当然，天可见脸，不要冲往台湾。这个藤原效应发生机会有多少？大家都有想说，藤原效应为什么会被大家关注呢？藤原效应实际上刚才解释的实际上非常清楚。那它可能会第一个彼此间可能会彼此增强，是。第二个，它可能是大吃小。好，那第三个，它可能在不断在互相旋转的过程里面，那个台风的底下格格底就是不走。那我们最怕就是台风格格底啊，对，这个都是我们所担心的。但是这一次呢，这两个台风要产生这样的一个效应呢，它的几率呢相对来讲是比较少，所以我们可以松口气，就是该走的就走了，可以松一口气。原因就在于说，刚好我们这个台湾你称为宝岛，那也不为过，它就挡在中央，它是一个比较高的地形，一个在东边，一个在西边，那它的能量呢，主要的。都在地表，就是说离地面大概是5公里以下的这个位置。那台湾的这个高山呢，大概平均在3000到4000中间，所以这些的能量基本上可以被隔绝掉。隔绝掉了以后，就让它产生这样的一个互相旋转、互相增强的这个效应呢，相对来讲就减弱了非常的多。好，所以这一点倒是可以稍微安心一下。我担心的什么东西呢？到时候水会不会过来呢？还有会不会冲刷我们的这个河床呢？哎，这个画面我是用黑白处理啊，因为其实真的很惊悚。等我有彩色画面哦，这是凉亭哦，这是石头。这个石头基本上跟这凉亭已经差不多一样大了，直接给你这样埋下去。这是在乌来，他们说乌来史上最惨的灾情居民，那一夜我以为我回不来了。因为后面杀掉了这个，因为那画面很长，这么大一颗石头直接要嘣一声，哇！那一夜我们真的是触目惊心啊！好，这是一部车子，没错，你看到一部车没错，对，它是整个被土石流给掩埋了。等我们谈谈到底乌来跟台东会不会造成很大的伤害，很担心真的很担心。不过这次台风稍微偏了一点点哦，可能影响不会大，但后面那几个怎么办呢？今天上午的时候在准备今天的节目的内容哦，那把这个历史抓一抓，这个尤其是这种恐怖画面在抓的时候，我听到记者在尖叫，救护车被海浪冲倒了。我想说怎么回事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连线一下这个李保仁哦，这个垦丁有救护车哦，在这个队的途中哦，竟然被大量给拍打，这怎么回事？好的，主播观众带你来看这非常惊悚的画面。地点是在屏东垦丁的南湾，当时刚好有民众站在屋外，用手机要拍摄风雨的情况，刚好有一台救护车要经过，突然的从岸边呢一个大浪拍打过来，直接拍打到马路上头，大水呢就往救护车的方向打了过去，让拍摄的民众完全吓了一跳，赶紧把手机放下，出去救援。我们先来看一下当时的状况。滴答了！好，透过民众拍摄的画面可以看到，这个大浪真的相当的强劲，而且呢，这个海水直接灌进民众的家里面。民众担心这个救护车的状况，赶紧把手机放下，冲到马路上去救人。根据了解呢，这一台救护车呢是垦丁消防分队的救护车。当时呢，车上2个救护人员，他们是出勤完要回到队部的时候，在经过南湾这里，刚好呢是整个大浪过来拍打到车身，还好呢车子呢是没有翻覆，只是稍微呢偏到这个马路中间，而且呢这个救护车的只有车灯受损，人并没有受伤，还好是有惊无险。而现在呢，这个消防车也已经开回去垦丁的消防分队，在稍微整修之后，又立刻出勤执行勤务。好的，以上是目前现场的最新情形，主播。哎呦，那真的是画面超惊悚的哦！说明佑，这台风老天爷在发威的时候，他真的不管你是不是救护车，是不是救人的，还是你这个田才刚刚种好，或者这个马路才刚刚开好，或者这个堤防才刚刚建好，他不管，他就是带着大水，然后直接冲过去，然后下面都稀料料啊，对，稀料料。尤其是东部跟南部这个地方，你看恒春它瞬间可以到达17级。对，那17级的概念，我们讲到15级，郑明典老师说15级就可以把普通的玻璃吹破，我们家的玻璃15级就可以吹破，何况是17级？17级它可以让玻璃大概是5 mini 以下，5 mini， 对，一般的玻璃。对，刚才曾老师有讲到，他说那个风越大，
风的级数越大，带来的浪潮越大。你看我们在南回这些东部的工作人员，你看多辛苦，他抓着铁链，你看他后面的浪高。惊死哦！对，还有我的很顶，惊死哦！对，那而且现在是什么状况，你知道吗？现在这11个县市啊，很多都是沿海县市嘛。沿海，咱在中秋嘛，中秋的时阵是啥？满潮。哦，满潮的时候，老师刚才讲过，风越大，浪越高，那满潮就会海水倒灌进来，那我们的海水，我们里面的养殖业的水又往外推，所以海水倒灌满潮，这会发生在沿海地区，那个渔业损失会非常的严重。各位你们知道吗？过去在我们南投南投发生过一个灭村，就是在仁爱乡。仁爱乡为什么会灭村呢？因为信义乡不好意思，信义乡，因为就是瞬间的雨量大增的时候，土石流下来嘛。对。那这一次除了这个雨量之外，因为这个台风太扎实了，我们注意看。刚才大家都讲说，它有3个，现在有一个变成低气压了。对，那有2个已经形成的台风。我们看到，我们这一次这个莫兰蒂有人讲莫兰蒂的，其实伊就真正来啊，这足严重的。莫兰蒂咧，莫兰蒂，无可能莫兰蒂的。我跟你讲，今麦大家拢爱有伫咧厝是上安全的。在我们家看电视是最安全的。你注意看它多么扎实，表示它的雨量瞬间是会非常大。所以我们现在比较担心的是什么？土石流。还有坍方，尤其是东部那个苏花公路那边，那个坍方会很严重，尤其是东部地区。是。那还有南部，我们刚才讲到11姐讲到那个垦丁恒春那个地方嘛，对，因为那个海水量忽然间过来，包括南湾啊，上一次我记得莫拉克88风站，那整个桥断掉。垦丁，我记得有差不多2个礼拜没有吃的东西呀！我的天哪！对，里面的饭店客人不来，没有吃的东西，所以这一次这个莫兰蒂的台风莫兰蒂台风会非常严重，因为带来的农损之外，刚才我们讲的台南现在已经风雨慢慢渐大。对，台南什么？所以说养殖业养殖业包括石斑鱼啦、虱目鱼啦、鹅啊啦，所以现在鹅啊的价格为什么会一直提高？因为今麦鹅啊在都里整呢，你知道？明年我告诉你，今天的台风的影响会影响到下半年度鹅啊的价格。为什么？因为整个海水倒灌满潮之后，温阿姑到底台西你起鹅啊跟蛤蟆，那个满潮过来之后，它的那个余温都在海边嘛，所以就倒灌进来，它的菌种不一样，然后带来的杂质，所以下半年度的蛤蟆鹅啊给小北喽，那影响非常大，因为对他们来讲，我这一家的农损。渔损有几百万的啊，因为我鹅仔爱捡啊，所以我告诉各位，海水倒灌是非常严重，不要小看这一次的台风，这有可能是今年度最严重的台风。虽然郑明典老师说这是恒春有记录，1995年到现在最严重、最恐怖的，各位知道吗？恒春我们看到很多人，这现在是大忌啊，为什么？因为现在季节大家都要去那边玩。然后去那边住饭店你说旺季，现在是旺季，可是旺季之后，我们上一次有一次莫拉克的时候，也是在旺季的时候台风来，天哪！里面的损失非常严重，加上现在中国客减少对他们来讲根本是雪上加霜啊！不止如此啊，那虱目已经没有办法卖出去了。对啊，所以老师我每次都听到什么大排啦、海水倒灌啊，这不就是我们说一个形容词，它恐怖到底是恐怖在什么地方啊？这个因为它如果在这整个海水的一个倒灌，实际上来讲，它一个就是说，它阻止了原本降落在地表上面由陆地要流向海洋的这些的雨水，它也全部都给它阻止下来了。那阻止下来以后呢，就变成了你在这个冲刷力的时候，意思说我这边是我这个是陆地，然后雨不是要下来吗？下来的时候水不是要排出去，对不对？就我这已经累积很大，都可能500-600 mini 的水了，好，那就是已经4-5公尺高的水，我要排出去的时候，大浪正好把我冲上来，所以浪再加上我们陆地的水，就整个累积起来，然后余温里面也有水，那这个冲刷力道就非常非常惊人。对，所以它的冲蚀力就相对来讲会非常的强。哇，那这次台南跟高雄真的辛苦了真的天可借怜。可是真的恐怖的地方还不止如此上次还记得乌来吗？因为我们本来今天要请这个乌来地区的议员来我们参观我们节目，因为上次乌来很惨嘛，就议员都说不行，我基本上爱底下，等我要请教惠珠议员跟国栋委员这个做民意代表是不是这么辛苦？不过上次乌来的状况。
真的是惨不忍睹啊！我觉得乌来真的很惨，他从莫拉克、苏迪勒到杜鹃台风，真的每次都重创他。那你刚刚那个是黑白照片嘛？我现在给大家看的是彩色照片。就刚刚你说的这个凉亭，对，它已经被这个大石头，你看就已经变成1楼了，根本就是跟大石头一样了，有没有？然后你看再来就是刚刚你也是拿这个黑白的照片啊，你看这个车子陷落在这个土石堆里面。好，你可以想象这根本人怎么样呢？你能想象这真的是乌来吗？对。那你看我们长这么大大家都有去乌来泡汤过的经验，你可以想象这个是乌来的老街吗？以前我们去乌来老街都是有吃的、喝的、泡汤，山猪烤肉啊，对，你看还可以吃山猪烤肉，你看吃到名菜，你看这个乌来的老街已经变成这个瀑布了，然后变成泥泞，然后后来真的是风雨过后，你看都已经变木材，蛮惊悚的，那个水直接冲到民宅里面啊，对，民宅变成瀑布的源头了。对，我要讲的是说，你想想看，乌来距离我们大台北都会区事实上只有30分钟的车程，对，那乌来又有台北后花园之称，那我们通常就说我们台北人啊，如果说你要去泡汤的话，不想跑那么远，你不想跑到宜兰去，大家就会跑到乌来去，对不对？你看乌来已经被这3个台风重创之后，你知道他们的业绩已经掉了90%。好，你要尤其到现在已经开始要入秋了，大家开始慢慢想要泡汤了，就不知道乌来现在的整个景况都到现在就是还是很难复原当中，所以都说现在大家都会为这些商家感到很忧心哦。那你看哦，当初我们讲说去年哦，2015年这个苏迪勒台风跟这个杜鹃台风连续重创之后啊，你知道为什么？就是说他们会陷入这样子的困境，尤其广兴部落有时候整个是几乎跟小林村一样，是整个灭村哦。哎呦，是因为当时呢，因为我们知道说从台北你要进去这个乌来的话，它会有一个新乌路，新乌路有一个台九甲，就那条路而已。对，刚好呢，好死不死，就是说他那个时候台风来就带好那个落石坍方，就是整个把那个新乌路那个台九甲线那个地方给堵住了，所以就说变成说大家救援部队你进不去。你进不去的第一时间，那变成说，哇，那整个坍方，然后再加上什么土石流啦、连日来，你知道连那个乌来瀑布啊，都后来都变成那个污泥水瀑布了。对，后来我们台北就是水不能喝嘛，就没办法。然后甚至就是说，你还有一些不是温泉著名嘛，有一些温泉业者那个管线啊都被冲断，然后这个温泉就整个肆意出来，所以就等于说造成后来你看，就整个道路就变得这么惨。那我们刚刚讲的就是因为那个是道路哦，对啊，就很可怕啊。我刚刚就是有强调说，为什么救援比较困难，就是因为我们要进去新乌路的那个台九甲线就刚好被落石坍方，所以就说国军你还要找那个怪手啊什么样都来救援，把它开路，你才能够进去。所以那时候那个广兴部落就是到现在都还是很惨。那你看，所以就是刚刚那个杰明哥有讲说，这次的台风还好，他就是说莫兰蒂是从南部上来，但是我们也很担心，因为我们今天来的时候也开始碰到那个大风啊，有大雨啊，对，外面现在正在下那个那个是啪啪。就我的雨伞这个啪就整个开花，你知道吗？我都不知道待会要怎么回家这样。是，所以我就很担心说，因为好不容易乌来现在还慢慢重整，尤其现在已经9月，慢慢要入秋了，大家想要去泡温泉，很不希望说这次的台风再次重创乌来，这样子的话，我会替乌来的业者会感到担心。所以议员呢，上次就乌来的民众就说啊，有人说我们是过度开发啦，其实这么说。到底是天灾跟过度开发，明显这是一个风灾的问题，对，这第一点。第二点，每次在这种大的这种型的灾难，像我们知道之前这个台北有个纳莉台风，不是把整个台北城都淹了吗？做民意代表在那个时候应该是非常焦头烂额吧？对。每一次碰到这个台风，或者是地震，或者是其他的天然灾害，我们跟官员一样，都是要全力戒备的。这个时候，你绝对不能离开你的选区，你也不能出国，因为随时随地都有情况啊。像我来讲，大家发生问题，他第一时间当然会去找官员，对。可是官员呢，比方说就找公务局，好，公务局他也忙不过来啊。他们就会打电话给我们啊，比方说包括说议员，我刚刚打电话给市政府哦，好久了，他都不来理我，你来帮帮忙。就是这口气，我们就在议员都偷偷看以后，台北市政府都没人理我啦，议员们是安怎最高问家，还是不是这样子？对，还有人生气就说，你们议员管不管事啊？管不管事啊？我说怎样啦？我们打电话给市政府，他不理我们，你们议员来管一下吧，哈，就会这样子。比方说哪里淹水了哈，那哪里要借这个沙包哈，哪里要借这个抽水机，他们第一时间当然会去主动找区公所、找市政府啊，以公务局啊或者说环保局为主要的这个窗口，但是找不到就一定来找我们，那我们就24小时待命，好要帮他打电话，打电话去关照医生哈，然后跟他们讲，然后再回报给他们，然后再盯说，
哎，公务局啊，你到了没有？你到了没有？不然的话，他又打电话来骂我们了哈。所以我觉得说，当议员来讲，这个预防哈，就是说所有的灾害哈，之前的这个，比方说台风预防，还有灾害来的时候或者台风来的时候，这种抢救，都是我们要随时跟着的。其实最严重是灾后重建，刚刚讲的就是乌来的这个灾后重建。灾后重建那个工程啊，绝对比你抢救要来的浩大很多。像这次台风完了之后，就会有农损问题，就会有很多屋子的损害、道路的损害。好，各式各样的损害。那这些损害呢？第一个，你就要马上去抢救；第二，有的东西不是马上能抢救的。好，像这个农损的部分，你事后怎么样去给他一些赔偿啊？不能叫赔偿了，因为这是天灾嘛哈，给他一些补偿，给他一些这个什么样的处理？尤其像这一次哦，这么大的台风接下来台风慢慢离开了哦。不过我们看到所有的资料告诉我们说，要小心超大豪雨。对，我们还不是等我要豪雨跟请教一下大教授，我真担心超大豪雨，真的哦，这个超大豪雨哎带来的灾害，哦，会使得这个很多地方土石流，会使得很多的这个马路坍方，会使得很多山呢就这样崩塌下来等等，这些后续的问题恐怕都是我们随时要注意的。天灾啊！等我问一下，担任过乡长的人是不是家里面前要去，现在经营那个兼做什么生意呢？抽水机。还有这个帮忙沙包，然后还会去这个那个粪水都拿出来，还要会那个水肥车，然后还要再弄那个推土车。我看起来我们这个纪委员不知道这个做乡长日子怎么过这个看起来心都酸了。可是我说真的，已经是笑不出来了，这个灾民是笑不出来，所以我刚才笑容要收回来，恐怕灾民是收不回来。为什么？因为等我们要谈这个什么状况啊？屋顶不见了耶！我都是用黑白画面，因为等会时期有彩色的画面了。屋顶直接就没去呀，然后农作物直接搭起啊，不是台风天你的条也变成干掉的呢？真的是台湾到底是怎么样？我们是触怒了老天爷吗？广告之后，我们等会要问一下我们乡长大人也是委员活动委员真的是要经营这么多的生意吗？我看他的脸色已经变凝重了。我们先进过广告。